啊，陈乐，我不是说要定新职业吗？我先介绍一个时装，然后我们再玩去玩。我其实蛮想讲忍者的哦，因为看到有些忍者职业像我们都很练的。哎，要不然你就看有什么新活动，顺便讲一讲，下一期再开始重玩新职业啊。是你同学，学人去放人家的无声的想念，反正的诈骗还有在那个房间，爱之少恋，哇，这个蛮美的啊。看起来没什么新活动啊！啊，不能直接切哦！算了，自己想，订机场吧。因为啊，其实我玩这只很少在打竞技啊，那今天就竞技一下，跟你们回味一下感动。然后等一下聊天一下，这样下一集我们再玩新职业好不好？因为这一集我忘记练了。那玉已经被我们练到一个程度了，而且也二转了嘛，对不对？那当然，我觉得这期之后要怎么发展？我觉得他可以再出新职业吧，因为他的游戏，我觉得他职业还蛮好玩的。是你可以发现非常好练。